今天很开心哈，我们今天请到我们彰化美协馆的人员到我们部落社区来播放这个电影给大家看了。那现场除了我们大家都还可以摸彩以外，还可以吃到爆米花，他们精心为我们准备的爆米花，以及我们现场的一些饮料，提供给我们部落的居民大家享用哈，还是要感谢了哈。那再来就是我们今天所看到的电影，也希望大家能够针对这个电影的内容，能够获得一些感动，以及这个很开心的看到这些影片。那再来就是我们再介绍一下我们部落的一些特色。那我们部落是这个赛德克族的一个聚落哈。那我们部落大概目前大概就人口数上面大概有将近1200人左右哈，将近400户左右。那我们这里是大部分是以赛德克的居民为主啦，那一般布农族一些还有泰雅族的也有群居在这里，等于算是多元比较多元的一个族群的一个部落哈。那我们这里的特色的话，大概就是赛德克啦，大概我们的图腾现在都有看到，大概就是这些有红有黑的这些图腾呢，都是代表我们赛德克的一个图腾。然后我们部落陆续办过这个射箭比赛然后再来就是因为射箭是我们原住民的一个传统啊，目前射箭比赛算是我们全国原住民来讲是最大的盛事，所以我们部落也不落人后那我们也急起直追，就是从去年开始成立我们的射箭队以来到目前也届满一年那初期比赛的这个成绩也像越来越好，也越来越棒那我们所以我们自己在部落地方上也办起这个射箭的交流赛。那再来就是我们部落也有办那个樱花季也邀请到全国的游客来到我们部落来做一个参观。尤其我们部落现在有一个最大的特色，就是我们部落有一个环状的那个登山步道目前是我们经两盘都开始种植一些樱花，让它呈现我们部落跟我们部落的名称的美丽的名称一样。我们上次有跟彰化美协馆申请这个彩绘我们部落的一个活动计划，那就是针对我们这个祖灵之源的彩绘。因为图腾来讲，就是大概我们赛德克的图腾大部分就是以彩虹桥跟那个祖灵的眼睛为最大的那个图像，所以我们借着这次的计划，才跟我们彰化美协馆做一些申请，然后在我们学校的四周来开始彩绘我们的部落，用我们原住民的赛德克的那个祖灵的眼睛跟那个彩虹桥来做一个呈现的。我们谢谢萤火虫电影院来到我们部落举办播放电影演出成功，希望大家以后有机会常常到我们部落来做一个参观，谢谢大家。